平顶坡高路，真是令人裹足不前啊！唔惊吧？你初出武林的急速个性，也以人未改，剑棍十二分。武功高路，唔知影武魂即马安怎？我到底该不该继续？哦，武魂啊，这次连我也帮不上你的忙了。叶修梯一宽人，功德兼我恨，我要随你进入当中，更感担心来护佑。是敌人，就要有亡灵的胆量；进入，就是这样的人。叫自己以我够用，叶修梯，欢喜。清空别人素魂经，是昏迷正常的武魂先生初行恩，也是王道中的动作小昆仪，也是当初应定刚所见到做会金面这名素魂经的。小明，你会是素还金？归去。关心关心也关心，转入转到是转心，脑中尽是做万贯，想个文武放定心，一次。我魂就是心中别人所关心，安心莫惊住。
害，确实厉害。丞相别人素还心果然厉害，竟然有办法接我一掌，也能利用最后一丝的勇气，同时将我寒心木剑做献命。您不也将素还心献命了吗？先控制三团人，再逼素还金上山，然后不奉军一掌，恢复了素还金的面容。你在战上一掌，证实了素还金的身份。但我有一个疑问，你为何知晓我就是木剑子？破绽，一连串的破绽。